之后再无林黛玉，陈小旭是林黛玉转世，他完成自己的使命后便离开了人间，成了临河岸边的绛珠仙草。因为早在他出生前，他的妈妈就被一个老者托梦，为陈小旭赐名陈也芬，此名与绛珠仙草刚好同意。陈小旭的父母觉得事情蹊跷，找高人给算了一下，走上这条路。妈妈给女儿改名陈小旭，然而没想到这依然没能斩断两人之间的缘分。1983年，陈小旭偶然在杂志上看到《红楼梦》剧组在全国范围内招选演员，他壮着胆子给剧组寄了一封自荐信，信中有自己照片，还附上了一首小诗《柳絮》。安静恬淡的他一眼就被选角导演王桂娥看中。那时导演王富林在全国找了100多名草根演员，几乎都是没演过戏的新人，要的不是明星，要的就是和书中完全契合的人。元春是百货公司售货员，妙玉是皮鞋厂的女工，他们在圆明园封闭训练4个月，不仅要通读原著，更要学习礼仪形态。黛玉一共6个候选人，饰演秋桐的演员也曾是候选人之一。最终19岁的陈小旭自带的书香气让他脱颖而出，也因此成就了最经典的一版林黛玉。87版《红楼梦》的妆造要求极高，杨树云给每个人甚至每套服装都设计了不同的发型和妆容。为了还原书中林黛玉那似蹙非蹙的卷烟眉，化妆师杨树云几乎把《红楼梦》等一系列古书，直到他看到曹雪芹好友写的一句，决定要给林黛玉做一个淡而细的八字眉。但一开始陈小旭是不愿妆，之后看着镜子里的自己，陈小旭的眼泪突然在眼眶中打转，的拂柳若风的仙气出来了。在拍摄黛玉葬花时，剧组在苏州的郊区进行外景拍摄，然而在开拍前，摄影师突然发现镜头中黛玉的耳环戴错了。之前宝黛共读西厢时，黛玉的耳环是绿色的，而现在黛玉的耳环变成了白色，这样就与前面接不上了。王富林当场就大发雷霆，吓得全剧组无人敢吭声。黛玉葬花是重中之重，王富林容不得一丝差错。杨树云赶紧找来绿颜色的材料，滴了头油，又刷了透明的颜色，一双通透碧绿的耳环在杨树云手中诞生。不过在拍特写时，镜头还是让黛玉的耳环尽量躲着点镜头，以免穿帮。有了形还得有神。在31集《黛玉抚琴奏流水》这幕中，陈小旭对古琴一窍不通，陈小旭特地找了中央音乐学院，一开始老师让陈小旭死记硬背，但这弹起来太僵硬，最后还是让老师教他琴谱。老师惊讶地说，我学了4年，你一窍不通还想有这水平？没想到陈小旭培训的那4个月有教过琴谱，他照着琴谱苦练2天，终于得到了老师的认可，形神俱备，陈小旭成了最经典的林黛玉。《红楼梦》之后，他也曾想做演员，但世人只知道他是林黛玉，自然没有人再给他送剧本。1990年，林黛玉决定下海经商，同样是因为林黛玉的知名度，不少人纷纷来找他合作。陈小旭一跃成为了商界女强人，不少人觉得他早已摆脱林黛玉的光环，但癌症的确诊让他重回林黛玉的命运，仿佛陈小旭真的如书中的林黛玉一般，贵为千金却红颜薄命，英年早逝。不知道是不是认命了，还是看淡了生死。2007年2月，他最终放弃治疗，遁入空门，青灯古佛，了却一生。3个月后，他如一缕春风离开了这个世界。而且巧合的是，87版《红楼梦》不少演员都走上了剧中角色的道路，仿佛他们为红楼而来，又为红楼而去。2007年5月13日，陈小旭因乳腺癌在深圳去世。剧组的演员为了纪念他，在大观园的潇湘馆为陈小旭举办了一场追思会。接到邀请函的杨树云早早的就来到了大观园，他与陈小旭因《红楼梦》结缘，早就结下了深厚的友谊。早上的潇湘园空空荡荡，剧组曾经剧照摆放在两边。当看到陈小旭的照片时，往事一一浮上杨树云的心头。他拍了一张全景照片留作纪念，又想拍一张近景。然而正当杨树云看着照片出神的时候，诡异的事情发生了。杨树云赶紧喊来了工作人员，但检查后什么都没有发现。的灵异不止于此，剧中不少演员的命运仿佛真如书中所写的一样。非常巧的是，陈小旭去世没多久，戏里扮演林黛玉父亲的郑乾隆也随之离去。扮演贾瑞的马广如6岁读红楼，以贾宝玉自居，但最终在红楼剧组他与宝玉擦身而过，只得到了一个短命的贾瑞。红楼梦拍摄结束后，马广如因袭成痴，终日酗酒，32岁暴毙身亡。
而那天当地电视台播放正好是八七版《红楼梦》，王熙凤设相思局，拿屎盆子泼贾瑞，而贾瑞也走向了死亡。扮演宝玉的欧阳粉强年轻时红遍全国，却经历丧子之痛，一夜白头，与宝玉的人生一样，到头来一切成空。饰演宝钗的张丽是陈小旭的好友，但她一如书中所说，冰雪聪明，家财万贯，却至今没能找到属于自己的宝玉。妙玉的扮演者在拍戏十年后遁入空门，而《红楼梦》的更多演员几乎都是在拍完这部戏选择了西影，仿佛大家都是约好的一同为红楼而来，之后又一同散去，而留下的是那一幕幕经典。